所谓特发性的纤维化，就俗称的菜瓜布肺，病人的症状来讲，可能如果很初期的话，可能不是那么明显，有时候会有倦怠啊、食欲不振啊、精神不济。但是随着疾病的演进，可能表现就会比较特殊一点，它表现出来就会有咳嗽，而且是久咳不愈，这种不会有痰的咳嗽，这是一点。那另外一点就是喘、呼吸困难，它一开始的表现可能是稍微动一下，就喘得很厉害。那等到后来越严重，就是不动也会喘。非特异性的纤维化，如果一旦急性恶化的话，那就会产生很高的死亡率，可能会到达7%到9%的死亡率，所以平均的存活率大概只剩下8到10个月左右。像这个传统的治疗已经证实，传统的药物，包括类固醇这些药物，目前已经证实对非特发性的纤维化这个病已经没有太大的效果。那新的最近这几年来开始有一个新的所谓的抗纤维化的药物开始可以使用，而且健保也开始给付这一块。那主要是说他的研究认为说，你只要使用这些抗纤维化的药物，可以延缓这些病人的肺功能的下降，大概可以减缓50% 的量，所以它也可以延缓68% 的急性恶化。那所以因为这样子，它可以降低大概43% 的死亡的风险。所以也因为这个新的药出来，让我们重新来审视，说，要早一点来诊断这样的病人，那提早使用这些抗纤维化的药物，那这样的病人的预后就会比较好。医师的角度来讲，当然很高兴说健保可以给付这个抗纤维化药物。当在使用的时候，医师端一定要有一些标准。那这个标准就是第一个就是要确诊它是非特发性的纤维化。那确诊以后，如果它的肺功能、呼吸功能是介于正常值的50%到80%，那当然这个就可以去申请这个药，健保就会给付这个药。它一开始会给付半年的药物，那这半年之间我们要去评估，如果病人的肺功能在这半年期间一直维持稳定，那就可以再持续跟健保申请去使用这个药物。亲属之间有这样的问题的话，这可能还是高风险。那当然，另外就是抽烟的病人，或是说你的环境，比如说空污比较厉害的，再来就是说你从事的职业是比较有一些暴露，包括化学物质这些暴露的因子在的时候，我想这还是属于高风险。那另外还有一个比较特别，就是特别指出来就是胃酸逆流，这是很严重的胃酸逆流，常常也是一个会导致肺部纤维化的一个重要的因子。如果你有这些因子存在，再加上我们刚才提到的时候有一些早期的症状开始在出现的时候，那这个时候可能就要尽早到医院端找医师去做一个诊治。没有最健康，只会更健康。快上 LINE 加入好友 Top One Health。